宝贝们，你们好啊！今天我给你们带来的故事是《佛勒格去旅行》。到底佛勒格要去哪里旅行呢？又遇到了什么有趣的故事呢？让我们来听一下吧。佛勒格去旅行。老鼠站在山丘上，注视着地平线。这个世界真是美丽，他赞叹着，突然觉得自己该动身旅行了。第二天一大早，老鼠收拾行李，往背包里装满了旅行所需要的用品和粮食，急着去探险。他还没走远，就听到有人在叫，等等我啊！他看看四周，才发现青蛙佛勒格正朝他跑来。老鼠，佛勒格问，你要去哪里？去外面的世界探险，老鼠说。我可以和你一起去吗？佛勒格很兴奋。绝对不行，老鼠叫道，你太小了，不适合这种旅行。哦，老鼠，拜托，我个子虽小，但是我很强壮，可以帮忙扛东西，我们两个去比你一个人去更好玩嘛。好吧，那你来吧，不过不许落在后面，老鼠说。于是两个好朋友走向了外面的世界，佛勒格背着登山包，老鼠带路。这里真漂亮。过了一会儿，佛勒格说：“跟家乡不一样呢，他从来没有离开家这么远过。”他们走了一段路后，佛勒格坐了下来。我饿了。我们什么时候可以吃午餐？他问。什么？老鼠大叫道，我们才开始走呢。说完，他还是从背包里面拿出两个花生酱三明治。听好，这只是点心，他严厉地说，我们还有很长的路要走。他们吃完三明治，立刻出发。快到了吗？佛勒格问道。到哪里？老鼠问。外面的世界啊，佛勒格说。怎么会？老鼠不耐烦地说，我们才刚刚离开家没几步呢。当他们停下来的时候，太阳已经快下山了。我好累，不能再走了，佛勒格呻吟着。我们什么时候才可以回家呢？家？老鼠大吃一惊，没这回事儿，这里是我们过夜的地方。老鼠找了一块舒服的地方，他们都躺下来休息。老鼠，佛勒格过了一会儿说，我睡不着，闭上眼睛，想着你最喜欢的东西。老鼠说。弗勒格努力试了试，可是没用。他听到了奇怪的声音，是狮子还是老虎？天亮了，弗勒格还不起床。在老鼠的一再坚持下，他们继续旅行。爬过一个又一个的山丘，他们走向了外面的世界。我们快到了吗？佛勒格喘着气，还差得远呢。老鼠说，如果你想见识广大的世界，就要有毅力。突然天空变暗了，太阳躲进云里，接着下起了雨。刚开始只是小雨，后面越下越大，
两个朋友赶紧找地方躲雨。他们虽然没淋到什么雨，但是弗洛格感到很冷。我在想家里怎么样了，他用期盼的口吻说，小猪怎么样了，还有小鸭、野兔。老鼠说，雨停了，走吧。他们走着走着，爬过岩堆和石头，走过没有人居住的荒山上。你看这里是不是很美呢？老鼠问弗勒格。弗勒格早就累得倒了下来，根本什么也看不到。我想我的脚断了，好疼啊，我不能走了。弗勒格哭丧着脸艰难地走着，这样我们哪儿也去不成。老鼠埋怨着，从现在起我来背你。他把弗勒格背在背上，继续向前走着。小猪说不定正在烤蛋糕，弗勒格说，不知道小鸭和野兔在做什么，在家的时候我们总是那么快乐。你还有整个下半辈子可以待在家，老鼠说，但是现在我们正走在通往神秘之地的路上，看看你的四周多么美丽呀，每一个地方都是我们没有见过的。他们走到一片草地上，老鼠把弗勒格放下来。我累坏了，我们得睡在这儿，他说。这儿？弗勒格慌了，在家里我有一张全世界最棒的小床，他说着说着就睡着了。第二天清早醒来，弗勒格坐在草堆上，哭丧着一张脸。老鼠，我不舒服，我觉得自己病得很重，我不想去见识广大的世界了，我好想家。老鼠说，你不是真的生病，只是患了思乡病。思乡病？弗勒格惊跳起来问，这病严重吗？不会，老鼠说，你一回家就会好的。家？弗勒格像在做梦般自言自语。没错，老鼠说，我们回家吧。弗勒格不需要人背了，他跑在前头，只想早点回到小猪、小鸭和野兔的身边。老鼠笑了。你不介意回家去吗？弗勒格问。不会不会，老鼠说，我也有点想家，这很正常。走了几个小时之后，弗勒格大叫，看，我们快到家了。没错，在远处可以看到小猪、小鸭还有野兔正在等着他们。弗勒格朝朋友们飞奔过去，好像身上长了翅膀一样。欢迎回家，野兔大声问，旅途愉快吗？太棒了，弗勒格大声说，外面的世界太美了，我们遇到了好多惊险的事情，狮子呀，老虎呀，还有……先进屋去吃蛋糕，再告诉我们全部故事。小猪说，这真是弗勒格想听的话。他们围着餐桌坐下来，一边吃着小猪做的美味蛋糕，一边听弗勒格讲可怕的暴风雨和他们勇敢的表现，还有他们爬过的山和他们看到的美景。但是没有任何地方比得上家，弗勒格快乐地想着他那张舒适温暖的小床。学会接触外面的世界，
外面的世界有好多好多有趣的事，让我们出去见识一下吧，你会学到很多知识，会感到很快乐，不过有时候也会很辛苦，这时候就要有毅力才行。想一想，老鼠一开始为什么不愿意带青蛙去外面的世界探险？二，老鼠在旅途中看到了什么美丽的景色？青蛙觉得这些景色美丽吗？三，最后老鼠和青蛙到了哪里？请爸爸妈妈有机会就带你一起出去旅行吧，请你说一说最近一次出去旅行时都看到了一些什么新鲜事。